大家好，秋天来了，咱们今天画一张鸽子和红叶。这个红叶的画法比较新颖，现在咱们就开始画。鸽子先把头来画，先画眼嘴和鼻瘤，从头向下画背部。羽毛飞羽画下来，连上飞羽画尾巴，白色鸽子淡墨画。一黑一白在对话，胸部淡墨画好它，朱砂来把双脚添。再把石头来画好，浓墨来把枝干画，叶子要用红绿色。画好就用双钩法，淡色花青来上色，秋天红叶正当时，和平使者添色彩，点上双斑就画完。
这张画就画完了。下面注意几点，画动物的画一般呢就先把动物画好，这样呢好构图。再有呢就是画这叶子的时候，就是先蘸绿色，先蘸绿色，尖上蘸水红，这样画出来呢就是秋天嘛，有的叶子是红色的，有的叶子是半绿的。画的时候呢请按我的口诀顺序来画。谢谢大家观看，下次再见。